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乔玉。然后我们今天这个主题，我们来聊一下，就是可能有些人会质疑说，那我们这样子就专门在做这个教学，那会不会就是到时候市面上就是又泛滥，又出现了一大堆就是清洗业者，那是不是对彼此就是变成是更多的竞争者？那有没有可能又造成可能销价竞争等等这些事情发生？我们就我自己的想法，我觉得跟大家就是分享一下好了。其实像我们从一开始这个行业都没什么在做的时候，然后就出来，那时候也是因为那时候是就那几间公司就专门在收这些加盟商，那他们是标榜说，可以互相 pass 案件啊，然后公司也会丢案子给你。那其实我当时是听到这个点，我觉得哎呀，我不用怕，我不用担心没有案子的，我一开始就可能有工作可以做，所以我才会加入他们，然后开始从事这个行业。对，但是后来发现其实不是这样子，对啊，所以可能后续加入的人也有这种误会啦。那或许他们一开始经营的不是很好，然后到最后可能都离开了吧，我们也不是很确定，只知道一开始出来的时候，其实也是很多，就出现很多，然后我们那时候其实也没有在关注别人，就只是自己做好自己的工作这样子。其实我只是想要讲的是说，今天就算学的人很多，但是真正能做成功的人会有几个？这个是蛮未知数的。只是有些人就觉得说他要试试看，然后好没关系他就试，但是其实他自己的努力不够，然后他也没有坚持下来，或者是可能因为人生中又发生了其他的事情，然后改变了他原本的规划之类的。就总而言之，可能到最后留下来的就那几个啦，因为我们跟我们同期的有几个是真的做得不错，对，就是我们会发现说这些留下来的人，就是有一直在精进自己的能力，这样子，就是我们看他们粉专就有很多，就大家会做到最后是，维修也会学嘛，像我们就是有涉略就是维修部分，然后再来就是安装冷气嘛，安装冷气真的是到现在怎么样永远都装不完啦，所以安装冷气的工作也是正夏天的时候做都做不完，大家都很缺师傅，所以这一块的话，如果是比较有兴趣的，可能到后面也是会走那个路线这样子。那像我们自己就是，我觉得我们老板有教学的特质啦，就是我觉得这是他的天赋，那我希望说，希望借由他的天赋也可以帮助到一些人吧，这样子。那我所说的这些内容啊，我拍的这些内容，全部99%都是真实的记录啦，就都不是在乱讲的好小的，就全部都是我自己的经验啊，我想跟各位分享，大家都可以参考。其实我觉得做这个教学这一块，我想做的模式是比较想要，就是真正来学的人，就是很有心的人，对，就比较是有决心的人。那你们很想给自己机会，然后或是已经想很久，只是不知道找谁学，应该是有人会想蛮久了，但他可能想要找不到门路吧之类的，我也不晓得。因为我们之前学的那个加盟的公司，它其实一直还在啦。那我也不知道它现在是什么模式，因为我们老早就不相往来了。对，只是跟大家讲说，大家不用怕说竞争者会变多，因为只要你努力认真去做，那你的能力够强，你不用怕被淘汰啊。因为会被淘汰都是那一些
讲白一点，真的不够努力的人啊，就是没有坚持住，或者是他有某些点，他做的真的是不够完善，所以客户就是慢慢的自然会淘汰掉他。对，就像我之前影片讲的，如果你的心态永远都只是想要做一次性的客户，你就只是想要赚他一次钱的那种心态在服务这位客户的话，那通常不太会有机会有第二次，对啊，有后续的客户再出现啊，这样子就会比较辛苦。可能我讲的内容跟主题会比较不符合，但是这也是我想跟大家讲的啦。所以大家可以思考一下，这个工作有它的优点啊，也有它的缺点啊，这有机会可以再跟大家讲。好啦，一样啦，就是给这些已经想要有这些想法，然后对这个议题有好奇心的人看这支影片。那我就比较简短，大概就这样。OK。